我们全自动的冷媒加注机，它那个枪头有什么区别？这个呢是我们的车辆行业常见的枪头，它跟普通的制冷行业的枪头稍微有点不一样。我带大家来看一下啊。首先呢，它这个枪头呢有3个电磁阀，而个制冷行业呢一般会有2个电磁阀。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旁边呢是1个加注的电磁阀和2个抽真空的电磁阀。因为车辆行业呢，它通常呢空调呢都会有2个接口，一个高压接口，一个低压接口。那通常抽真空呢是高压和低压要一块抽，所以我们这边呢是有2个抽真空的电磁阀。那加注呢一般会从高压或者是低压只从1个口加。那我们这边就是只有1个这个加注电磁阀。那然后我们枪头呢，像这些操作部分呢，全自动的按钮和抽真空按钮是和制冷行业枪头是一样的。另外看一下我们的接头部分，我们呢是用的主要是这个。也和制冷行业的稍微不一样，制冷行业我们用的一般是1/4或者3/8的快接，但是我们这个车辆行业呢，一般会用的1/4的这个螺纹。我们发货的时候会配一节这个加液管，然后会加一个134A 或者是其他这个规格的快接。我们客户拿到这个枪的时候，加注的时候就可以直接用那个快接接到他们的车辆的加注口高压和低压口上，这样操作起来也会比较方便。如果对我们车辆行业这个加注机感兴趣的，欢迎给我们私信或者留言。